我相信呢，我们透过学习一定呢可以获得最大的竞争力。请问大家说是还是不是？是。所以要不要为我们今天啊明智的学习鼓掌啊？我想大家今天呢啊来了一定呢会值回票价，而且呢啊会物超所值。各位今天下午呢从1:30到啊这个5点这3个半小时呢一定会让大家啊这个满载而归。好，那我想利用今天这个开场呢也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我们今天的列席贵宾啊出席的贵宾。首先呢我们来跟大家介绍我们今天的主办单位的负责人啊，也就是我们中华民国中小企业专业经理人协会的理事长叶森雄先生。大家好。接下来为各位介绍的是指导单位经济部中小企业处赖三桂赖处长。接着为各位介绍的是我们今天的主讲嘉宾啊，分别是司徒达贤教授。为我们今天担任个案分享成功经验的是陈宏科技厦门有限公司，那么原来担任呢啊这个摩托罗拉中国公司的首席代表，也是台湾区的董事长兼总经理，那么孙大明总裁。为各位担任今天的语坛贵宾的是黄和明董事长，还有为我们承办这次活动，同时也是我们啊今天论坛的引言人啊，为我们担任的是义迈科技公司的首席顾问陈永昌陈顾问。好，那么今天还有许多列席的主协办单位的人啊的这些负责人，我来跟各位呢也简单介绍一下。那么我们主办单位的前理事长，也是太阳生物科技的黄连福董事长，也是我们前理事长旺生公司的陈万旺董事长，我们也是前理事长博腾科技公司的刘启智董事长，我们惠普国际顾问股份有限公司的舍嘉欣舍总经理，担任我们这次协办单位的中华民国资深经商总会萧武田总会长，中国沙轮公司执行董事白文亮董事，亚洲广播公司梁修坤总监，我们这次的合办单位井水温泉饭店，也是我们中华民国温泉观光协会的理事长徐享新先生。我们这次的联合主办单位中华财经金融研究发展协会理事长蔡子森先生。好，因为今天出席的贵宾非常之多啊，那么因为时间上的关系，也许就没有办法。